Hello，大家好，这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画笔工具的使用。首先，我们新建一个文档，新建一个 Photoshop 的默认文档吧，点击创建。这个时候的话，工具栏在这里，你可以找到画笔工具，它的快捷键呢是 B。那我们可以单击右键找到画笔工具。画笔工具的使用属性当中，最基本的就是画笔大小调整，还有它的透明度调整。大小的调整可以在这里进行手动更改。你可以往右边拖拽一下，就会变大了；左边变小。但事实上呢，我们经常会配着快捷键 Alt 键，按着 Alt 键呢，鼠标右键往右边拖拽鼠标就会变大，往左边拖拽鼠标就会变小。那这个画笔的使用呢是非常常用的，希望大家学会。透明度的更改呢，一般情况下我们看绘制内容，如果你绘制内容呢是比较大的范围，而且呢你要求边缘是清晰的，这个时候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100透明度。如果你是在一些做蒙版处理，或者是说做一些上色、化妆处理过程当中，你就一定要把透明度设置低一点，设置低到30%左右。流量的话也同样要低一点。那么很多同学不太明白不透明度和流量的区别，我们来说一下它们之间的关系。我们把不透明度呢比喻成一盆水，那么在这一盆水当中，我们可以先给它填满，可是这一桶水通过你的画笔来流出来多少墨汁，多少水量，那这个呢是由我们的流量来决定的。虽然是这么黑的一块水，或者是这么黑的一个点，那么当你用100%的时候的话，那么你可以看到我们绘制出来的效果的话，硬度为100的情况下，就是这样一个点啊，就是这样一个黑点啊，对吧？那这个时候的话，你会发现，你如果流量是50%，那么你绘制出来的点的话，好像只有它一半的内容。但是有一个特点，就是说，当你在流量这一块当中激活了我们后面的喷枪设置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你点的时间越久，它颜色就越深。它中间有一个过程，我们把流量设为10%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点第一笔，我们看到非常浅的一个圆，一直按着鼠标左键，不要松手。你会发现圆的颜色呢在不断加深，最终大约过了几秒钟以后，变成纯黑的圆。那当前你所看到的这些圆形呢，都是我们可以通过画笔的笔刷调整出来的，但它的颜色呢，必须通过透明度和流量的设置来变深或变浅。所以呢，对于这两个内容来讲，你就要知道的是，它们负责画笔当中颜色的黑白程度的控制，或者是说颜色的深浅的控制。那么我们再看一下画笔的平滑值。那平常情况下，我们使用画笔呢，你可以看到是这样的使用，随便一画可能是一条线，可是当你把平滑值增加的时候的话，你会发现绘制过程当中呢，它的流畅度呢要比这种流畅度更高一些，也就是它可以控制我们画笔在绘制过程当中所形成的流畅度。那这种流畅度的话，就非常能够让我们在写字的过程当中产生一个比较圆润的变化。那这个圆润变化呢，就是我们平滑的一个设置。好，默认呢是10%，当你需要调大的时候的话，可以把它调到100。好的，这是一个基本属性的一个变化。好，刚才所介绍的这些画笔大小的调整、画笔透明度的调整，还有平滑值的调整，那重点是关于画笔笔刷的调整，还有画笔的颜色模式的应用。画笔的笔刷快捷键呢是 F5 键，我们可以直接找到我们窗口菜单下一个画笔预设面板。那么在我们的画笔预设面板当中的话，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边有一个什么呢？就是这个这边有一个笔尖形状设置，我们默认情况下是圆形的。大家看到圆形设置是这样子的，它呢有一个硬度调整，随着你硬度提高，你边缘上会越清晰。那这时候是100效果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么如果硬度呢是为0，那这个边缘上比较模糊其实这是羽化的效果。羽化的概念呢是在选区当中也有的。如果选区当中大家会发现做个选区，那你这里羽化值是0，那么你填充一个颜色是清晰的。可是当你把羽化值变大，比方说变成20，那么你再绘制一个选区，
你发现边缘呢是虚的，我们再填充颜色，你感觉是不是画笔的硬度值概念是一样呢？不过就是硬度值是越大，边缘越清晰，而我们的乙画值呢是越小，边缘越清晰，因此硬度和乙画是两个相反的概念。好的，那么再回到我们的这个画笔手群当中，了解了硬度概念以后呢，我们再说一下间距的概念。间距呢，就是把一个画笔笔刷的间距拉开。一个画笔的笔画是一个形状，可是画笔所绘制出来的线条是由一组形状来构成的。我们可以看得到的是，把间距拉开以后，每个圆都是小点如果选择一个硬度100的，你可能看起来更清晰一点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你可以看到，对吧？这就是一个绘制出来一条线效果。那么这条线的话，其实就能看到一个一个笔刷，而且每个笔刷和每个笔刷之间都有一点间距。那如果保证每个笔刷和每个笔刷挨在一起，你可以用100的设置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你会发现画笔的间距就拉开了，当然也可以调得更大一些。好，那这是画笔间距的调整，希望大家明白。当你间距为1或为0的时候，那这里最小值是1，这时候你绘制的效果就是一条直线，中间是没有任何的一些间距的，也就不会产生空隙了。好的，那对于这些角度和圆度设置呢，也可以设置。你可以在这里用数值来设置，也可以在这里手动设置。比方说，我把一个圆压扁，那你这时候画一条线呢，就是一条比较细的线，是一个扁圆。其实呢，相当于把间距拉开是这样一个形状，对吧？好，那如果你把它竖起来呢，那就是这样一种形状了。OK， 所以每一个画笔的设置都可以设置角度、圆度的变化。好，如果是正常情况下，那这个圆度呢是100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可以是0。其实我们在默认情况下，这些间距设置基本上都是归零状态。好了，那这节课当中，我们首先看到是最基本的设置。接下来我们来演示一个小小的案例。找到一张图片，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画面当中的人物呢，其实呢是一个没有怎么化妆的效果。我现在呢可以以一个人物的嘴唇绘制一些不同的唇彩。我们现在选择画笔工具呢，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到颜色在这里选择是前景色面板，这里选颜色。颜色呢，我们比方说选个紫色。好，紫色选好以后呢，点确定。这个时候我们用画笔工具呢去涂抹我们的嘴唇。画笔的透明度呢，你可以设置低一点，流量呢也可以设置低一点。那这里模式建议选择柔光模式，柔光模式在上色的时候是非常柔和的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边呢你可以适当缩小画笔，对吧？到这边以后可以适当放大画笔。好，但是上色的时候的话是非常自然容易的。那这个呢，画面当中唇彩部分呢就已经变成了一个紫色的唇彩。所以我们经常会用画笔工具呢，给人物进行一些后期的处理，给它进行一些后期化妆处理，是经常会用到画笔工具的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，当前的唇彩呢，已经由刚才的红色变成了现在的紫色。我们也可以给它眼球发生变化，比方说画笔适当放大，然后呢，在眼球当中你会发现，瞳孔呢已经变成了紫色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变成其他颜色。那这个就是我们告诉大家，通过我们的画笔工具可以实现的一些化妆效果非常简单，希望大家学会。那你可以看一下前后的对比，之前呢是这样子的正常效果，现在呢已经换成了紫状效果了。好的，那是不是可以给头发上色呢？一样的，如果你当前的头发内容是这样的，我们看一下，我想给它换上全黄的颜色。好了，点击确定。这时候呢，一样的。那整个头发丝呢就会变成黄色的颜色了。缩小画笔，仔细涂抹一些细节，对吧？那这个时候的颜色透明度一定要注意，透明度降低到30%左右，流量也是，这样你上去的颜色才不容易那么过。好，这是关于我们整个发丝的上色，对吧？好，这又是一个效果。好，所以我们的画笔功能是很多的，希望大家活学活用。好了，那这节课内容就到此结束。